過碳酸鈉是一種氧系漂白劑，清潔的能力比梳打粉更加強，經常添加在洗潔精和洗衣粉裡面，不單止可以洗衣，還可以用來去除咖啡漬、茶漬、油漬等等，用法比梳打粉來得簡單，用水沖開它成為溶液就可以用來浸東西，溶在水裡面的過碳酸鈉可以分解成過氧化氫和碳酸鈉，當它們互相發揮作用的時候就可以達到漂白、殺菌和去污的效果。建議用40度至50度水溫的水去開，因為溫熱水有助加快它的反應速度，同時也要留意清潔那樣東西的受要溫度。而過碳酸鈉偏鹼性，戴手套就可以避免肌膚不舒服，另外也要切記不可以和鹽酸、醋酸類的清潔劑一起用。